OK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早上阳光明媚啊，买了一些早饭，背了一些装备，然后我身上背了一点，然后老板在后面拿了一点装备，我们就直接出发去万佛湖，然后开学姐的车，是福特蒙特迪欧吧，好像。OK， 哇，给学姐买了早餐，我去 ，Let's go。OK， 我们已经开了2个多小时的车，已经到了万佛湖这个地方了。我们一行人在这个刚停完车，然后一直往前走，前面就是买票的地方。票价的话，我们看应该是100多块钱吧，我们去看一下。Let's go。门票我们已经买到了，叫万佛湖什么散客套票，120块钱一个人。OK， 好嘞，终于游湖结束啊！用稳定器果然，马上去吃鱼头。用稳定器果然稳如狗啊！从那个竹叶上穿过去那种感觉。来穿。我穿啊，我拍你了吧？我穿啊。对呀。我操！
行了，那些地方跑那么远。哇，好多鱼，好多鱼馆。找鱼。我去，下面很多吃的，小木屋度假村。万佛湖。Goodbye，see you，再见，再见。